九职公啊，熬兄火；九金婆啊，熬炊粿。九职公啊，熬兄好；九金婆啊，熬草果。总统选举滚水。总统选举滚水。哦，咱即个例句是要讲的是讲吼，迄个海口第二声的迄个变调吼，会变迄个声调迄种的啦。啊，但是阮两个是拢无变声调，就直接变迄个第二声变调变第一声迄种的啦。就是讲普甲普通乡拢共款啦吼，无讲总统选举吼滚水即种的，阮无安尼讲吼，共款是总统选举，还是讲选举吼滚水吼啊这是一位无共款啦吼，啊，就是讲咱重视表现出讲咱本来是讲啥物款就好啊，吼啊，嘛免专讲讲无话甲摕来斗嘛，毋免安尼啦吼。了解，好，过来，鸡公若啼好煮饭，鸡公若啼好煮饭，县长姓吴，区长姓郭，里长姓郑，邻长姓平。县长姓余，区长姓郭，里长姓郑，邻长姓平。你讲有哦，你毋是姓余哦？有啊，好，我紧，拢可能拢会变啦。嘿，哦，我迄个100%顺的啦。拢有。有，这个姓吼，嘛是有人读伊啦。好。猪血粿爱阮土豆腐甲盐水才会好食。猪血粿爱阮土豆腐甲盐水才会好食。哦，啊，拄啊，我就讲盐水，你知我无共款的所在，讲猪血粿嘛，猪血粿是猪血粿吼，啊，过来盐，我是盐水吼，啊，伊盐水吼，迄个佫有看鼻音吼，啊，好食吼，其实伊好食甲我好食是共款的，就是讲第八声吼，第八声的本调吼，其实阮拢是迄个算中调的啦吼，有时啊会甲迄个第七声吼，就等于共款啦，就是讲吼，你姓着着毋着，我讲，你姓着着毋着？着吼，路真行，穿茶行，路正行，穿差行。啊，你感觉两个行有声音有无共款？路正行，穿差行。我念起会讲的。对，就是咱有诶，迄个第八声吼，第八声迄个悬度字甲第七声是共款的啦，吼。啊，你后壁有 PDK， 你就好分嘛吼。啊，你后壁是 H 的时候，你就真困难啦。你就爱算年纪啊，讲学到底是第七声第八声，学因为学东学西迄个学就是学校迄个学嘛，啊学是入声嘛，啊你就甲伊类推，你讲这字就入声，才讲这是第八声的是安尼吼，学就是第八声，吼啊食饭的食，吼食食食物的食是第八声嘛，啊你讲这个就是第八声，吼啊咱嘛免甲调做第七声啦，免安尼，伊是第八声的字啦，吼啊迄个，过来吼，这个过来这个。阿娘溪底咧洗鞋，一双想要寄你洗，工钱爱偌济，洗好才来摕。阿娘溪底咧洗鞋，一双想要寄你洗，工钱爱偌济，洗好才来摕。囡仔放尿泉过溪，老人放尿滴着鞋。囡仔放尿泉过溪，老人放尿滴着鞋。内后会业家，马后会月鸡。2月22出大日真热。2月22出大日真热。铁仔囥久会生仙。铁仔囥久会生山。伊拄生囝咧做月内。伊拄生囝咧做月内。查某囡仔爱生家，查甫囡仔嘛爱生家。
查某囡仔爱踅街，查甫囡仔嘛爱踅街。伊讲话世上无根据，伊讲话事上无根据，猪头皮怎无油？刀头皮怎无油？穿皮鞋入火鸡，穿皮鞋入火鸡。即马过年嘛罕咧下果，拢要变呢。即马过年嘛罕咧下果，拢买变的。炒菜毋通伤过火，炒菜毋通伤过火。迄尾鱼大约有5斤重，迄尾鱼大约有5斤重。行路上课较省钱，行路上课较省钱。思想自由，思想自由。伊介意5香的肉酥，伊介意5香的肉酥。自恨己无休，莫怨太阳偏。自恨己无休，莫怨太阳偏。因养爸养母拢真疼伊，因养爸养母拢真疼伊。因两个是双生仔，因两个是双生仔。阿兴因教识真大经，阿兴因教识真大经。阮遐一个所在叫做迄个丰兴，阮咧是读做兴，无读做兴，这一条足好吼。过来，永靖的鸡仔兵冷冷冰冰，永靖的鸡仔兵冷冷冰冰。因这在因迄个永靖因仔读，是读做迄个永靖的鸡仔兵冷冷冰冰。有人讲这是叫做古早有人讲这叫做普罗克啦吼，但是根据最新的调查吼，因这是迄落做潮州人啊，潮州人甲因的迄个语言是归类做较，就是迄落闽南甲咱较活的就对啊，毋是因嘛毋是客话吼，可能甲客人嘛是迄个有迄落种拢生活做阵咧生活吼，所以讲毋知怎影响啥毋知影啦，但是因就是讲，因就迄个特别的韵就是吼，咱讲英译的即种的吼，伊是讲 ang act 安尼吼，就讲鸡仔饼冷冷定定吼，若咱若用迄落教部推荐的迄个大陆音标，是若是注两个 e 啦 ，e-e-n-g 啦，e-e-n-g 就是 ang 吼，若 act 吼，就是 e-e-k 安尼。是。好，所以嘿，咱讲这个地方腔口哦，这真正就是爱甲保存吼。因为伊是这个地方的一个上有特色的吼，一个语言会使讲一个活化石吼。你啊看咱今来现场录吼，像咱即马小情地，咱有听到这个这是五色鸟，咱讲做花啊花香吼。你看伊的吼声哭哭叫吼，亲像花香伫哭哭迄个迄个木鱼共款。你甲听吼，遮的这个花啊花香，甲阮三角遐的，你若讲要真足啊混起来吼，啥物吼，无一定拢照共。你看这动物都有即款的迄个小可无共的所在仿咱的迄个腔口所以今仔日真正是足欢喜的会当来完成这段录音足感谢咱金城老师。来，咱一记咱这个语言合作安尼愈来愈水气，赞赞赞！阮两个是迄个，就是迄个咱咧在师大文迄个石班的迄个同学啦所以迄个咱咧伫东兄讲吼，伊一世人吼，迄个伊啉的烧酒吼，差不多3/4是甲我做阵啉的安尼啦，这足是真荣幸的一件代志啦。我讲这是真正的咯，真正的，还是真欢喜。我讲着讲迄个叫做三剑吼，其实迄个咱迄个教部的迄个台语字典就是教典吼，简称教典吼，教典内底有一个方言差吼，伊所写迄个三劫方言差内底写三劫吼，三劫编纂吼，迄个三劫就是甲我即摆讲的即个
即个腔吼差不多的啦，因为三峡遐的人嘛是算讲，同款是迄个安溪人嘛，三峡有间安溪国中嘛吼。是。对，啊，因遐的迄个三峡人的迄个叫做祖先吼，同款是大部分是为迄个中国迄个泉州安溪迄个所在过来吼。啊，目前我咧当咧进行了一本叫做三峡的小波歌吼，啊，即马差不多那个你就我都摕去印刷啦，啊，即马当咧校对当中啦吼，啊，希望大家共同支持吼，无共款的迄个腔口吼，无共款的声音啊，保存咱的迄个文化安尼，吼，感谢。你拄个讲迄个三峡安溪啊吼，伫个安溪长地遐吼，因是较早有流传一句话吼，讲吼，当都做天都无歹，百姓多休连片灾。这是流传伫迄个三峡迄个吼安溪吼，苦里啊遮的一个较早所留落来即个言语吼，原来是听着足水气的。是老人吼，是咱迄个，就是讲上有迄个生活智慧、生活经验的吼。啊，伊老人是宝啦吼，啊，迄个咱会当对老人的身躯顶吼，咱学着足侪物件吼。啊，希望咱大家吼，共同来记录咱的老人迄个，不管是故事啦、歌谣啦、言语啦吼，啊，味彩啦，啥物吼，啊，大家有闲吼，即摆手机啊足方便的嘛，大家 iPhone 啦，而且无一定爱 iPhone 啦，你手机啊吼，只要有录影的功能吼，啊，你就摕去录吼，啊，将吼，啊，恁厝的人，还是讲恁厝边啊，啥物人老广告、老念歌吼，老讲话吼，啊，即寡拢家记录起来的时阵吼，啊，咱就以为啊，放在迄个咱 YouTube 顶头吼，啊，大家分享吼，啊，不但就安尼就会使达到讲，啊，因的智慧吼，传承落咱即种会闲的啦吼，啊，咱的迄个文化才袂全才断根去安尼，吼，就是拜托大家，吼，感谢。感谢。